帮你扶起来，好不好？哦，麻烦你啊！哎呦，我的稻谷啊！豆什么豆？长豆啊你！没了我的赚钱工具！放下回去！我不要！让开，让不让？我不要！等下我们老板上来，签不了合同的话，叫老太婆。哎呀，手无赖呀！走不走？走不走？你把我稻谷捡起来！走不走？我的稻谷！赶紧走开！你捡稻谷，我辛辛苦苦种来的稻谷啊！辛辛苦苦在这里碰瓷啊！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我的汗都流个不停啊！你怎么说秧就秧啊，年轻人呐！滚！让开哦，等下我撵过去哦。我今天不让啊！不让我撵过去行吗？走不走？你如果把稻谷捡起来，把车拉好，我就让了。那想怎么样？真的是，不可能把你弄起来了。这里打半天喇叭了还不让，那你就别过了。走不走？不用过了。滚！不用过了，你等一下走吗？滚不滚？好啊，这是大家的公共道路啊！哎，老板，大娘，哎，老板你不用管，我来处理。坐在地上，起来起来。哎，老板不要拉他，什么？这老太婆还想碰瓷啊？这个是谁？是啊。怎么可能碰瓷呢？人家那么老的一个人。哎，别扶了，那么脏。哎，是吧？董事长，哎，别扶，那么脏。脏什么脏？姐呀！啊，我跟你说，怎么回事？他是你员工啊？哎，他是我手下的员工。怎么回事啊？我刚才哎，老板不用，我来处理，好吧？闭嘴！你先别说，大娘你先说。我拉稻谷回来走的比较慢，他要打喇叭，我就吓到了。哎呀，他下来就把我稻谷扔了，你把他稻谷扔了，还把我车也扔了。哎呀，这种人，他不是想要两个钱吗？这里那么慢，搞那稻谷，你还打喇叭，这种死农民，没有素人家一质。个老人家行动不便，你不知道，对呀，你让一让他。对呀。你什么样？真的是老板娘，你不要跟他说了，我们赶着去签合同了，让他让开就可以了。赶合同我也不着急这一时，我等一下我如果知道，我可以跟人家解释一下。但是你怎么把大娘的稻谷丢下去了？你什么意思？他挡路就丢啊，人家挡你路你就丢啊？那不丢干嘛是吧？你还有没有爱心呐？啊？我的爱心满满的。爱心满满的，你作为你老板娘的部下，我的爱心绝对是满满的。你不知道农民不容易吗？啊？我知道啊，农民不容易，我也不容易啊。人家辛辛苦苦种出来的稻谷，说不定到你嘴里吃了呢，说不定你吃的就是他种的稻谷呢。那等下我没把你送到的话，等下你又扣我公司怎么办？我着急那一时吗？啊？哎，走开了，赶紧把大娘的稻谷弄起来。哎呀，我问你有没有吗？老板娘，你不是赶着去签合同吗？真的是。我不着急，我现在不着急。哎呦，大娘，你先别哭，先别哭。他没良心的，他是孙悟空抱出来的吗？人家辛辛苦苦种了稻谷，你就这么一下子扔过去了。如果我是你妈，你怎么办？哎，不管如了。果今天欺负的是你妈了，别人欺负了到你妈的头上呢？哎，你不要以为你现在去城里住了，你就是城里人，瞧不起农民。难道人家农民就低人一等吗？我也是农民出来的，我都是靠我一手打拼过来的，我也是农民，难道你也瞧不起我吗？哎，老板娘，你如果瞧不起我，那你不要在我公司做事了。你说的是，老板娘，你说的是啊。说的是。老板娘啊，你公司有这种人呐，你公司迟早会倒闭。哎呀，大娘不好意思，都是我教导无方啊。你不要那乱啰嗦啊！叫他道歉。我等一下我你再还，说，你信不信我一下我就把你开除了？等一下我还开除的话，老太婆饶不过你啊！你还说是吗？开除我吧！我拿起来。凭什么要拿？凭什么要我拿？你瞧不起农民啦？农民就不是人的。行，老板娘，你叫我做什么就做什么啊！赶紧。等下那个月的那个客户迟了，你不要赖我。我不赖你，你再不捡起来，我马上把你开除掉。
再凶。大娘，你先起来。谢谢美女啊，没事没事，都是我的员工无理取闹了。马上搞好。你是让我开车的，还是要帮到股的、啊？你请我来是开车的、啊，我做你的司机的、啊。你再啰嗦一句是吗？哎呦，那你马上滚！你这个员工我可以不要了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我还不做了呢。马上滚！是，你自己开吧。我自己开我就。我这个月工资第二发给我啊。我不少你了，一分都不少，打到你卡上。来，大娘。谢谢美女啊，没事。哎呀，放这里就可以了。哎呦，刚才就拿个去拿个上来。我帮你扶一下吧啊。不用了，慢一点啊。这样就可以了。慢一点啊，慢一点。来，我先帮你推过去一点。车坏了，感觉坏了。要不你扶着这里吧，马上就到了。哎呦！